女生我有三个质疑，你不用回答我，你听一下我这三个质疑是什么。第一就是你对男生要求那么多，但我怎么没听到你对自己有什么要求。第二个质疑是什么样的态度才算是我在工作上够努力。第三个质疑是你到底是不认可他这个人的工作，还是不认可他这个人的能力。这三个问题你自己回去好好想一想。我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在很多女生的恋爱观里面，她们觉得谈恋爱是有套路的，要什么给我拎包，要什么仪式感，要什么纪念日的礼物，各种节日都要礼物，还要惊喜。但是你从来不会认真的去思考，到底什么样的感情，什么样的细节是能够表达出你真的爱我。他替你拎包就证明他在乎你吗？他给你准备了惊喜就证明他爱你吗？他跟你过每一个节日就代表他心里是把你放在最重要的位置吗？我觉得不一定吧。拎包你没有手吗？过节日他已经给你买了你想要的东西，那什么样的东西算惊喜呢？买一个你不喜欢的，你又会说你都不懂我，不了解我，对不对？所以在你说对方用套路的时候，女生难道不是在用套路吗？而且我觉得你不够聪明的地方是在于哪儿？你们两个人之间很大的问题说在于不沟通，对吧？你跟他沟通的方式是什么？在他下班回家以后质问他，你怎么了，又不高兴？你都没有诚心诚意的去想要坐下来好好了解他在工作当中到底遇到了什么样的困难，或者他现在工作有什么样的压力，因为你从一开始就不认可他这个工作。所以接下来等待他的话是什么？我早就跟你说了不要干这个工作嘛，要不然你哪有这么大压力啊。所以他不愿意跟你沟通。第二 KTV 事件，问题是在于你不去融入他们的聊天，然后在那儿生闷气。聪明的女人是应该走入她的生活，了解她的过去。所以你做的永远都是在做恰恰相反的事情。最后说安全感，我觉得一个女生在恋爱过程当中，如果过多的纠结于这个男人身边的异性的问题的话，这个安全感是自己不给自己的。而女人的安全感应该是在什么？在你满腹经纶的诗书，在你按时完成的工作或者学习，在你关心自己的银行卡里是否余额足够，在你关心是否能够找到一款更适合自己的护肤品，或者说健身房里面我去锻炼两个小时。你把自己的时间安排满了，把自己提升到那个高度之后，你觉得你有那么多的闲暇的时间，有那么多的闲心去在乎他身边有多少女人吗？谢谢山大老师。